听说在他们家用一瓶矿泉水就可以煮出一锅奶白色的汤啊，我是不相信的。走，我们一起进去看一下。哎，你们怎么证明你们没有添加剂、没有科技也很活啊？哎，那我这样子吧，我用自己自带的矿泉水用来做锅底，用来煮鱼，可以吧？可以啊，没问题。这个是我们刚处理过的江头鱼，这个是你自带的矿泉水，拧开倒里头，然后咱们计时5分钟就可以了。5分钟到了，我们看一下鱼汤煮的怎么样哦。哇，跟牛奶一样白啊，真的是好神奇啊！不管那么多啦，先来上一碗汤啊。哇，这一口真的是太鲜了，里面满满的都是鱼肉的香甜。江团鱼果然是名不虚传啊，吃起来像布丁一样超顺滑。就这个鱼肉啊，老人小孩啊都可以放心吃。这个是他们家的新品香草冰淇淋1.8米，上面一层是冰淇淋，中间是脆脆丝，下面一层啊是1.8米。这一口冰冰脆脆糯糯的，真的是好好吃啊！另外还点了他们家的牛肝菌炒饭、牛肝菌破酥包、黑豆腐丸子、洋芋粑粑、牛肉沙拉等等特色菜品啊，都非常的不错。我宣布今天用矿泉水煮一锅奶白色的鲜鱼汤成功啦！如果你们也想喝一锅鲜鱼汤的话，那就赶紧来仙坛试试吧。